哎，姐怎么在这骂骂？别这个啥头嘞，别说头啊一磕楞啊。谁能够把一生都感动？这姐这么胡头的，你看，我的天！那天是在住店那个啥头，你给我找找，头这里这该是俩姐头，仨溜就是事了。每天来了啊，第一场业务都是找几点，请个姐在那会儿骂了，都赶回去找的。找几点找我的，路上的都到处都是包。一个关键是在跳外头那个鸡，每天在跳外头骂，还不知道拖哪回来，找两天没找着。找找饿的，饿这几天也偷开点了。你看这饿也挺强，在这个窝里偷啊，能喝没啊？这咱们偷一个偷的，你看挂心儿，这大饿的，我这饿顶四几点。每天一慢慢一猫看着我，这一家人都吃也吃不了，今天多的每天偷二斤能，那鸡啊，那鸡在喂喂，每天吃的越饿偷这几点，这个今儿这个人也赔不了呀。几个收到好消息，啥过传一个好消息，说俺娘恢复的跟那原先差不多，基本上也留不啥后遗症了。听了以后，我常说是如释重负。心里一下豁然开朗，高兴的不能改。咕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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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看，咕咕，俺比人摔一天天大，这个摔的，喂，哎，这孩儿吃，他这疼，给蹲的，往上摔，嘿嘿嘿，这又扎实了，这得把这圈住点，这鸡，你看自己家没鸡，人家别人家鸡要吃，非得把圈住点上，还怕咱吃大饭的，你看这要不管还吃不着呢。预料未来茫茫漫长，你在何方？笑容在脸上，和你一样大声唱，
对自己鼓掌。我和你一样，小安姐，他那说柴火顶个凉，我这也顶个凉。柴火给我整一片这些柴火，俺比看谁柴火多。我因为俺爹家这柴火，伢不掏点，伢都是我这是500块钱买的，这买的这柴火比他那好多了。是。他们家我这用大的柴火，乡地方还摘上了。你看家，家家还要多亲戚使大的柴火，是嘞。谁能忘记过去一路走来陪你受的伤，谁能预料未来茫茫漫长，你在何方，笑容在脸上，和你一样大声唱，为自己鼓掌。我和你一样，一样的坚强，一样的全力以赴追逐我的梦想，哪怕会受伤，哪怕有风浪，风雨之后才会有你的芬芳。我和你一样，一样的善良，一样为需要的人打造一个天堂。歌声是翅膀，唱出了希望。四月的风吹来娘，来来，十点谁要来来？你去吃谁要来？好，你去菜爷。啊？给菜爷十几家吃饭的，菜爷十个人都能吃了，是。要不要要？叫十米长了都能好大呀，好了，吃了。十米长来的。要喝米长了都吃得大。我给我整一个，来。我是多老是母老汉，是给钱也拿了，咱都拿了，走不了啊。嗯。等你慢点，你喝慢点啊。来吧。哎。对呀，吃这么多啊。不多。你在家烤烤了，送个医院，等你妈你奶奶都吃，他俩都吃。哦，是嘞，不光是叫俺吃的，叫拿个袋儿，拿一袋装。烤腿了，给他们拿点，那还挺好啊。嗯，不大不小嘞，那样烤着正好。这个也不小，装这个重要。给你往家订几块，你在家也订。家用，家用。你在家里也吃苦，再订点。所有的付出之